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鸟叔看世界啊！现在我是在美国的一个小镇，叫波尔斯波。很多人可能不知道这是个什么样的小镇，这是一个旅游小镇啊。昨天我做了一期节目，介绍美国的这些地方啊，有一个听友就说：“哎呦，你这个瞎说啊！那个你说的这个地方根本就不是西雅图。”啊，确实不是哈，但是呢，你想，因为我的节目主要是对国内的听友，有几个人知道波尔斯波在哪呀？肯定不知道嘛，所以我就会跟大家讲啊，这个地方是在西雅图啊，就像大西雅图都会区啊，我想这个说是没问题的啊。我很喜欢这种小镇，这是一个旅游小镇，美国很多地方都有这样的小镇。它基本上来说呢，就是有一定的商业氛围。你看它这里卖的这些东西啊，都是一些有当地特色的，要么就是餐厅啊。你看它这种餐厅啊，吃饭的、旅游再过几天就是美国的国庆日，所以这种小镇应该是很多人会来这里参观啊。所以美国人呢喜欢小狗，你看我前面这几个人啊，这些小狗，他们把小狗当孩子，甚至比对孩子还更好，因为美国的家庭呢，这个孩子大了之后都跟父母分开了啊，基本上都不会生活在一起，所以他们为什么美国狗这么多啊？就是家家都养狗来陪伴自己。我想就像波尔斯波这个地方，即便生活在西雅图的人，也不是每个人都知道这个地方的啊。有的人可能来过，有的人根本就没来过。美国这个国家很有意思啊，就是为什么它那么分散啊？因为美国它是一个自治型的市政府啊。你看这个就是这个大西雅图区域的这个图，我在街上随便找一张看到啊。所以其实这是西雅图对吧？这是西雅图。我们现在在哪？我们现在是在绕过这里来了，大概是在这个位置。在这个位置啊，所以基本上来说来，它也是属于西雅图的都会区嘛。就这种街区是美国人最典型的啊，也是他们最喜欢的啊这种环境，酒吧呀然后餐厅啊，卖的这些什么还有这儿童，这是一个儿童的一个画画的一个地方啊。为什么美国为什么这么分散？因为美国人都开车啊，所以他们有车呢，他们就能够走更远的地方，然后这些小镇都是配套齐全的，从吃喝拉撒，反正这个小镇它是自成体系，它没有必要说都挤到西雅图市里面去，这是美国的一个最大的特点啊。所以大家在这些小镇里面大的商场啊、超市啊，反正都有配套的啊，所以美国人喜欢安静，不喜欢那种扎堆啊或者喧闹啊。